尽量都留在现场看。不过我是特别是讲，我们不要相信那个传单换人，反正我就发了传单了，上次他们就有来了嘛，就很关心。你第一个就应该要通知里长，请他要转达议员，或者市议会就在对面，你们也有议会联络，谢谢，就是我们那边觉得，对啊，我这一里个差差别好些。就失分了啦，谢谢主席，因为我们班里多很多人的协调会，你赶快退掉好吗？你居然没叫，赶快退掉，我都觉得说不要碰到，不要。